首先感谢校长愿意接受我们多媒体社团的访问。校长希望学生能够从这次的生活营中学到什么？我希望同学们通过这个生活营能够增加他的信心，能够有自律，然后呢，知道呢团队精神呢是非常重要，才能够完成有团队精神才能够完成所有的任务。那么纪律也是很重要，所以知道了大家都要守秩序，然后呢从中呢就知道队长发挥的影响力也是很重要，还有我让学生呢体验到各种各样的活动，从中也吸收不同的知识，还有也知道自己的体能在哪一方面是不足的，就需要改善的。校长对这次的生活营有什么感想？我非常惊讶，同学们呢都能够完成很多的任务，然后呢，我也惊讶到老师们呢都策划的那场活动呢，都让同学们非常的开心，然后从中呢也学习到不同的东西是我们老师呢很辛苦的付出，所以希望同学们感恩老师。好的，我们谢谢校长。感谢李树凤校长愿意接受我们多媒体社团的访问。首先，你觉得今天进行的体能训练项目，老师觉得是哪一个项目最具有挑战性？OK 那么我觉得呢是那个绳索横越最有挑战性了，因为这一个绳索横越呢是他挑战学生的那个体能很吃力，然后他没有放弃的那个精神所以他掉下来了，他又再爬上去，那个是我们要鼓励的。老师希望学生能够从这次的生活营中学到什么？我希望呢同学们在这一次的生活营里面呢能够学到合作，最主要是合作，不管我们的学生呢是在哪一个的强弱点在哪里，合作在一个团队里面呢是最重要的。不管他们的最后的总分呢或者是高低呢都没有影响到一个团队的那个合作和他们的那个分析能力那个挑战的那个能力是我们要看到的啦。好的，我们谢谢李树凤校长。老师对这次的生活营有什么感想？我之前是2019年的，也是营长。那么今年呢，我也是再次很荣幸被选当成营长啦。我觉得分别很大的是，今年的生活营的活动呢更加多样化，然后学员们也玩得非常的尽兴，从中有学习到很多不同的一些技能。然后呢，尤其是那个体能训练还有各种各样的公战游戏，我觉得学员们都玩得十分的开心。然后从中呢，我们也感到我们的学员也发觉到我们的学员都非常有自信，然后也很勇于接受挑战，然后他们都会很努力的去完成每一项任务。首先，感谢涂老师愿意接受我们多媒体社团的访问。老师希望学生能从这次的生活营中学到什么？我希望他们能够学到自律和独立的精神。感谢刘子荣同学愿意接受我们多媒体社团的访问。你觉得哪一个活动让你觉得意义非常的深刻？我觉得意义非常深刻的活动是爬绳索，因为这是我第一次体验到爬绳索。具有挑战性的就是过山洞，因为我体型比较大，所以比较难过去。首先，你有什么感受？我觉得很开心，因为可以参加这个生活营，然后我觉得很挑战，因为要自己搭帐篷和自己收帐篷。你觉得今天的体能训练项目哪一个项目是你最喜欢的？划水。那你觉得哪一个项目是最具有挑战性的？爬绳索。那你觉得在这次生活营里，你做到最好的事情是什么事情？做那个科学的降落伞。OK， 我们谢谢包桂轩同学。